我们活动是到9点，不过场地我们借到10点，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 lightning talk， 那讲完之后如果想要可以离开就可以闪了，然后不然就可以继续待着聊天，然后如果没有缴200块，记得缴200块。好，那好，等一下我们就让 LY 讲一下 lightning talk。先感谢高镇长给我们一个 lightning talk 的机会，然后那个。我们这边要来广告一个活动，就是，哎，请问在场有学生吗？哦，有学生，非常好。那个，因为我们在那个暑假的时候，暑假的时候会办一个活动，就是 GDB 跟卧槽的一个 Summer of Code。那首先为什么会有这个活动呢？是因为前阵子那个卧槽就是一个新公民媒体，然后反正我们在这个 GDB 上面。他们有一个专案，就是募那个国会武装2.0的专案。那因为第一天就达到募资的那个标的200万，然后所以那天就大家在讨论说，那超过的钱可以拿来做什么？那室友高就说，那我们要不要可以那个做一些，比如像 Summer of Code 的活动？那于是就比如说他就提出来说，因为 Google 有一个很有名的就是 Summer of Code， 他们办了很多年，然后。他们主要是说他们会跟一些 open source 的那个 foundation 合作，他们会收集这些人来当 mentor 或 booper， 然后在学生就提出一个专案，他说他会在这些，比如说他们做一些本来比如像 Apache 的他们一些 software 里面做一些改进，然后他们会去在整个 summer 里面做 coding， 那最后就会有达到一些那个目标这样子。然后但是因为他们给的那个其实给的那个奖金其实蛮高的，对，然后那时候。那个室友高其实非常希望，就说我们就比照那个标准，但是那个因为卧槽，这虽然募资金额其实还达到标准，然后又超过很多，但是因为大家知道那个有一些那个成本压力，所以几经考虑之下呢，就是做了一些折中。好，那等一下再讲。那另外呢，在台湾除了也有一个就是 TSOC， 那就是不过这个它比较是跟一些大专院校跟一些厂商合作，所以跟 Google 那个又有点太一样。那于是呢，因为我们 GDB 跟卧槽的关系其实很好，所以那他就是我们就谈了一个那个价格，对，一个价格，对。那希望其实这个原目的是说，我们希望再透过一些学生来参与 GDB 的那些专案，因为其实在过去这半年到一年里面，那个非常多大专院校邀请 GDB 的人去参加演讲，然后甚至像台大他们有直接一个。那个课程合作就跟 GDB 说合作了，我们甚至有办一场黑客松了这样子，所以那这个所以卧槽基本上这边方式是希望，因为我们出一些钱来鼓励学生这样子来体验 GDB 的文化，甚至是直接写程式回馈社会这样子，对，那基本上是这个样子，但是因为扯到一些老鸡巴，所以做一些 paperwork 让我有点痛苦。那不过之后我们。就是这个魔鬼下命令呢，就是最后决定在，已经开始报名了。那就是大家可以上那个，如果是学生的话，就是大家先鼓励他到那个 GDB， 我们有一个新后勤中心，我们要提高使用率，然后去自我介绍啊，然后提跟国会有关的专案，或者是政治人物的监督。那就是在这个时间去报名，然后去找到你的指导者。那最后在就是7月15号到9月20号之间，就是一整个的那个就是开始写程式。然后在我们会 举行两次的那个验收，一次是期中验收在8月20号左右，另外一次在9月20。那这两场都会直播，然后透过这两次的验收，我们就会发一些奖金。对，好，那，奖金多少？奖金是那个学生是每个人就是如果最高可以拿到6万块的奖金。好，这有那个，等一下，这位。就是报名，我们只在这里。好，谢谢大家。